Hello，各位小伙伴，好久没有更新视频了，尤其是关于这辆公路车的。然后这辆公路车在我骑行不久之后呢，我就发现了一个问题，就是它的中轴会有异响。小伙伴们一定要把这个视频看到最后哦，可能会有意想不到的结果。这个车子第一次骑的时候呢，并没有异响，我当时在Tempelhof 机场刷圈，大概骑了50公里，感觉还蛮好的。但是第二次去骑的时候呢，就会有咯吱咯吱的响声。当时呢，我以为可能是因为这个坐垫这个地方吧，可能是它这个碳纤维的坐杆和坐轨我的锁紧啊，可能扭矩不是很好，或者是这个地方锁紧的扭矩不是很好，导致它这个地方会有异响。但是我尝试站起来骑之后，就是在骑车的时候屁股不碰坐垫，发现依旧会有异响。这个时候我的内心就有点慌了，因为难道是中轴异响？这可是一个很难搞定的、比较难搞的问题。首先呢，自行车的中轴因为历史原因，它有很多种规格，我都叫不全名字，什么 BB86、PF30，各种各样的。配合的牙盘的规格呢，也有好几种不同的选择，所以这个牙盘和中轴的选择呢，这就是一个比较复杂的事情。我有在网上看到一篇很好的总结的文章，来龙去脉的讲清楚了这些不同的规格的来由吧。我会在下面的评论链接里面把它放上去。然后既然发现了是中轴的异响之后呢，我就在尝试要怎么解决这个中轴的异响问题。首先，我最开始安装的中轴呢是这个 Token 家的压入式的中轴，不，说错了，是螺纹对锁式的中轴。然后这个是金属的部分，然后它外面有一个塑料材质的套筒，然后通过这个自带的这个工具就可以拧紧就可以了，中间这个地方是有螺纹的。然后这个地方呢，需要用这种方头的这种接口的扳手来扭，当然呢是比这个头要大的，是这个头这么大的。然后说明书上它规定的扭矩呢是25到30牛米的锁紧扭矩，但很不巧，我的这个扭力扳手它的上限呢就是24，但我觉得24和25也大差不差吧，我就把这个扭力扳手的上限调到，然后去锁紧的这个中轴。但我发现它响了之后，我就在想，是不是我锁紧的力度不够呢？于是乎呢，我就专门去买了一个这样的普通的这种扳手，就是可以把扭矩扭到足够。为什么我没有买扭力扳手呢？因为首先扭力扳手比较贵嘛，其次我觉得这种大扭力的扭力扳手在自行车的使用场景应该是非常少见的。中轴和飞轮，我能想到的可能就这两种地方会出现这种比较大的扭矩的紧固方式，所以我还是有点没舍得，就买了一个这样子普通的这么一个扳手。然后我把前拨这个地方松掉之后，然后把牙盘拆下来，开始对上一个 Token 家的对锁式的中轴进行了一个大扭矩的扭紧。我保证它超过了30了。然后我又重新装上牙盘，然后锁好这个前拨，再调整一下这个前拨的拉线和这个变速之后，我又出去试骑了，但还是异响。所以这个时候我怀疑，我是不是这次又把扭矩扭得太大了呢？所以我又在分析各种各样的原因。但是如果扭矩太大的话，我还是不想去买一个只能用1-2次的扭力扳手，蛮贵的，可能要大几百块钱吧。然后我之前呢，在家里呢也有多余的这种压入式的这个颈叶的中轴，而且我也买好了这个压入式的工具，
所以我想，哎，那既然已经有压入式的中轴，也有压入式的工具，那么我不如试一试这个压入式的中轴吧。就是现在安装的这个景业的中轴，我有2个这个景业的中轴，当时买重复了。但是需要安装这个新中轴的第一步呢，就是要把旧的中轴拆下来。旧的中轴就是它这个 token 加的这个对锁中轴，理论上来说呢，你只要把它逆时针拧就可以拧下来，但是可能是因为我锁紧的力度太大了，导致这个螺纹你逆时针拧会把这个中轴给拧下来，但是这个套筒却紧紧的夹在了这个和这个车架五通处，接触在了一起，根本拆不下来。我尝试用钳子把它夹出来，但是完全没有作用。最后通过橡胶锤，还有这边的这根螺杆，把这个塑料的这个套筒给锤下来的。锤下来之后，就要把新的中轴装上去。新的中轴装上去呢，我之前有提到过，这个车子它的前拨的固定方式是在这里有一个小螺母，这个螺母螺丝它里面连接了一个固定前拨拉线的线管的一个装置，所以它会导致五通的底部呢有一个凸起，这个凸起就决定了中间的这个套筒它是装不进去的。所以安装这种压入式装轴的时候呢，我就没有安装这个套筒。我们可以看一下，你看这个之前的这个 token 加的对锁中轴的，它中间这个地方是比较细的，它可以容纳下那个凸起。而这个地方你可以看，这个东西就是前拨线对这个中轴的一个磨损，这些白色的痕迹都是前拨线在变档的时候把它磨损出来的。所以在安装这个压入式中轴的时候呢，我就只安装了2边的轴承，而没有安装中间的这个套筒。这是不对的啊，这是一个没办法的办法。规范操作肯定是要安装这个套筒的。这个套筒它的作用，据我所了解是防尘、防水，防止水从内侧进入到这个中轴，防止这个轴承生锈。但是没办法，我这个车架和这个前拨的线的固定方式决定了这个套筒就是装不上，所以也没办法，就这样子装上去了。装上去之后呢，又是重新的装压盘，调整前拨的拉线。我又出去试骑了一下，它还是有异响。我当时真的整个人都崩溃了，我觉得 OK，fine， 这个东西我搞不定了。我承认我的水平就到这里了，我真的投降了，我还是去车店寻求专业的人士的帮助吧。然后呢，我就去一家车店问了一下，这家车店我之前也有去修过车，去调过车圈。技师呢看了看我的这个中轴，哎，感觉没什么问题，牙盘安装的也挺紧实的，用手压了压，用脚踩了踩，没什么问题。但他出去骑了一圈呢，发现哎，真的有异响，哎，这个异响真的很明显，哎。他回来也皱着眉头说，不清楚是什么问题，可能需要拆开看一看。但是拆开呢，也不能保证修好，而拆开的只要拆开这个费用，只要产生了拆开的这个行为，费用就是要收取的，大概50-60欧元。哦，300-400块钱，我还是有点肉痛的。我想了想，既然也不保证修好，那么我再想想吧，我再看一看有没有其他的车店。我就在网上预约了一家专门针对公路车和铁三车这样子的专门的车店，但是由于他们家的档期排得很满，排到了3-4周以后，我就想，我还是自己再想想办法。我在群里问了问小伙伴，这时候炸出来了群里的大佬，是佛伦单车的王大师。王大师呢，简单的给了我3条建议。第一点，首先中轴异响很可能不是中轴，很可能是坐杆、坐垫，或者是车轮没有锁紧，这个声音和中轴异响的声音会非常像。如果检查过之后呢，没有问题呢，你再看看是不是需要上螺纹胶，上293号的螺纹胶。如果这3步都走完的话，你就会发现中轴异响应该就解决了。我
一开始听到的时候是有点将信将疑的，因为我当时已经蛮悲观了，我搞了好久，真的这一通操作下来，我搞了整整2个晚上。但是还是将信将疑试一下嘛，毕竟王大师都说话了，而且也很简单嘛，就是检查一下这个坐杆坐垫的扭矩和这个前轮和后轮的扭矩。前轮后轮，王大师说按照10牛米拧紧，我就1分钟都不到，拿起这个扭力扳手拧到10牛米就好了。然后我就下楼出去试骑了一下，天哪，它真的不响了。那一瞬间，我觉得想起了前几天搞了2个晚上的中轴的我，宛如一个智障。大师不愧是大师。好了，这一期视频呢的主要内容呢就介绍到这里了。总结来说，就是我的一些针对中轴异响的一些处理经验，但是我的经验都是失败的经验，没有用上，因为问题不是出在了中轴，但是也确实让我走过了一整套的处理中轴异响的这样拆拆装装的一个流程。虽然没有起到帮助，但至少熟悉了我对装车中轴这个步骤的了解吧。所以最后的总结就是，如果各位出现中轴异响的问题，不要只想着中轴，要想想坐杆，也再想想前后轮。好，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了，要再次感谢王大师。感兴趣的小伙伴呢，记得给个3连，点个赞，我们下期再见啦。